当这些真人出现在屏幕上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暑假来了。可是没有小鹿的暑假是不完整的。小将军呢，八月我和五阿哥随你一起穿越到法国。更美妙的爱情让你的暑假没有遗憾，我们与你不见不散。2013湖南卫视琼瑶倾心力作《纯爱花海古堡命恋》，花非花，雾非雾。就算天塌下。